总理的记者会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，跟总理隔屏相望又是一种什么感受，跟着小新带你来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中新社记者温梦欣。大家好，我是中新社记者王文博。现在我们正前往梅地亚中心参加总理的记者会，希望今天能够有机会向总理提问。对，那往年的总理记者会呢，像就业呀、医疗啊、养老啊这些话题都是记者们关注的焦点，所以今天呢也可以期待一下，看我们会在会上听到什么样的民生干货。好的，那恩博呢现在已经在他的座位上坐好了，我这边呢也架好了我的机器，待会儿记者们呢就会通过大屏幕来跟总理进行对话。自从疫情发生以来啊，全国两会所有的记者会、发布会以及全国两会的三大通道都是以这种方式来进行的。谢谢主持人。中国新闻社中国新闻网记者提问。总理您好，前两年住院费用的异地报销问题得到了解决，极大的便利了异地就医，但是现在很多人外出打工，也有不少的老年人是异地养老，他们门诊的看病开药还需要回原籍报销，非常的不方便，所以想请问门诊费用的异地报销何时能够得到解决，谢谢。今年我们要扩大跨省直接报销的范围，到明年年底以前，每个县都要确定一个定点的医疗机构，能够直接报销包括门诊费在内的医疗费用，不能再让这些老人为此烦心。怎么样，恩博向总理提问的感受如何呀？确实是感到非常的激动，因为总理的记者会是每年全国两会的最后一个的重头戏，也是万众瞩目。那么在这样一个场合能够代表中新社向总理发问，我觉得是非常的荣幸。那总理的回答有没有给你带来什么收获呢？有的，特别是总理提到今年要扩大这个门诊费用跨省直接报销的范围，我觉得这样一个举措会给老百姓带来更多的便利，也会提升我们的获得感。对，确实今天的这个总理记者会还是非常非常有料的，除了我们恩博刚刚提的这个问题，还提到了包括说我们要打开灵活就业的渠道啊，以及我们的财政支出要向我们的基本医疗和义务教育倾斜呀，以及呢也回应了包括中美关系以及香港一国两制等等的问题，所以呢真的是就是让我们感到收获满满。那到这里呢，2021年的全国两会的各项议程也都圆满结束了，那么我们就相约明年吧，拜拜。